哎呀，哦呦呦，哎呀，啊，哎呀，说话呢。啊，哎呀呀，哎呀呀呀，说话嘞。哦呦呦呦呦，那小嘴动动就要说话的吗？不是，说吧。哦。慢慢就要说话了。对。嘿。这是牢骚呀，还是什么？呵呵嘿。哦。哦呦呦。现在就有不好的小孩子。哎呦哎呦，你看奶奶，水慢了吧？奶奶嘿，这里嘞，说话，嘿，呀呀，呀呀呀呀，小丫丫，哈哈哈，小丫丫，小丫丫说话嘞，二丫头说话嘞，小丫头。小雨菲，到时候我们跟姐姐比一比嘞啊！哇，说吧。你们俩上网也能讲话了。能说话了。哎呀呀呀，说话嘞！哦。说话呢。笑笑，笑笑，说话呢。说话呢，小笑笑。哦呦呦呦呦，哦呦呦，说吧。说吧。还不好意思呢，说吧。哎呀，哦，小雨菲，耶，对了，说，嘿嘿，嘿嘿，唱歌给爸爸听的，在哪呢？哎呀呦喂哈，啦啦啦，哦，不说呢。啦，小燕子，姐姐会唱嘞，跟后边哼。更狠了啊！那一般他到另外头叫的哈。在这边我了嘛叫他到一次把他，估计等那边叫的。叫更狠了。最早是滚，更狠。吃好饭。哎呀，你说的呢？你不说啦？哦呦，你说嘞？你说好听嘞，唱歌吧。来了。哎，对了。嘿，喂，刘雨菲，笑笑，嘿嘿嘿，说你的吧，喊你嘞，嘿，嘿嘿，啊，嘿，小雨菲，哦，唱歌的呢？
哎呀呀！哟哟，嘿嘿嘿，也不好意思说。嗯，唱吧，唱吧。嗯，哎，憋半天就憋这2句啊！再来嘞，再来嘞。哦，啊啊啊！这是什么声音啊？哦，哦，摸摸摸，还酝酿一下的，嘴巴还对对嘴型的啊！哎，呀呀，好听！哦，好听嘞！